今天我们玩这个吧，就是说谁输了，谁给对方两个人画一幅画，画对面的两个人。对，就是画你们两个，对吧？就如果你输了画我们两个，我输了画你们俩。好好，这个好玩，这个可以，嗯。对，那就玩这个，好，可行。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嗯。那我们闭麦了，好，我我们闭马麦上了，聊。嗯。画个清晰度，我觉得今天可能最近可能是有杭州一直下雨，然后，我这个小区就是下雨的话，它的网就会特别的差，所以就是没有办法，家人们，我这个卡也不是我自己的原因，它就是要么就是网络的原因，要么就是我手机的原因，只可能是这两个原因啊。我今天没有收到警告，今天还好。谢谢陆离，谢谢陆离。就最近一直下雨嘛，然后杭州这里就是这样，就是它的网络它受天气影响，就一直下雨的话，它的网速就会比较差一点。嗯，我是大云家见谅，南的，大家见谅。我是黑龙江的。当然也跟我那个手机今天拍那个跳舞的视频有关，我那个手机今天拍那个跳舞的视频，然后它把我仅有的内存用完了，我的买的内存当时就没有买1T 的，我买了个500多 GB 的一个内存，然后我的因为我拍视频比较多嘛，我拍视频比较多。然后这个视频呢，它就很耗内存，它基本上一个视频就是差不多要5、6个 G、7、8个 G 这个样子。然后我的手机里有多少个视频啊？我手机里大概有3069个视频，所以你们算一下，它就是非常占我的一个内存的空间。但是就有时候我们出去拍 vlog 那些素材，我又舍不得删，因为觉得是我们俩旅行的一个美好的记忆吧。嗯，然后所以就是久而久之，手机就会变得越来越卡，所以希望大家不要介意。等到那个 iPhone 出新的，我就去换好吗？反正我刚好买了 Apple Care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我们众筹下家常，众筹下家常，传云端呐、等一下，我把这个灯开一下。我总觉得还是有点不太对，现在这个网。谢谢陆离的连线，谢谢陆离的连线，可以放在电脑里啊，家人们。我的电脑就是，我有两个电脑，就是我带回国的，一个是这个苹果的一个，然后还有一个是那个我买了一个游戏本啊。然后那个苹果的这个东西呢，它也快满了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我当时就是把它纯纯当做一个办公的一个电脑来用，然后我没有想到我办公的东西会这么占我的内存，它是也快满了。然后那个电脑呢是 Windows 系统，就是跟 iPhone 对传的话特别的慢，所以就导致我就是手机就是一个我的痛，我的痛就是手机永远都是处于内存即将满或者是已经满了的状态。然后，所以我就现在就开始删应用程序了。我已经把我手机的游戏全部都删掉了，因为就是一个游戏真的好很耗内存。我不知道大家有什么建议没有？存在 U 盘里，可是存在 U 盘里，如果我随时想看照片的话就看不了，所以蛮痛苦的。嗯，谢谢无语的这个，谢谢无语的桃花扇啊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众筹。我是云南的，云南怒江的，好了，老公，不要说怒唱江那种。如可谢谢敌。木哥，谢谢 YRAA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我们今天众筹下家常，今天众筹下家常。谢谢木哥的兔子雨，谢谢木哥的兔子雨。对，我现在就是用备用机在播的，因为如果换我主要用的那个手机的话，就会特别的卡，就整个卡死。谢谢木哥，谢谢半乖，谢谢大家。我们众筹下家常，我们还有16秒的加长。谢谢木哥的加成，谢谢我木哥，谢谢 Coco 的小心心，谢谢 Coco 的小心心。我清一下我的内存啊，我清一下我的内存，我的内存真的是满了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想要在干嘛？想要在切水果，想要在切水果。我们还有35秒，我们还有35秒钟，我们还有35秒钟，家人们，开启。35秒钟，我们还有35秒钟，家人们，开启。35秒钟，我们还有35秒钟，家人们，开启。Cloud，15秒钟。谢谢小星星，谢谢小星星啊，谢谢大家小星星。谢谢馨香一，谢谢大，谢谢章鱼的纸鹤，谢谢我们还有1秒钟，谢谢 Coco 的保时捷，谢谢大家，谢谢侯军，谢谢我木哥，谢谢我陆离，谢谢 Coco，谢谢章鱼宝贝，谢谢四哥二炮主唱，谢谢半乖，谢谢加菲兔，谢谢无语，谢谢 YLRAA，谢谢姐姐，谢谢大家众筹，谢谢大家众筹加成，卡了，对我刚刚又卡了一下，不知道为什么今天特别的卡。大家好，我是 Hello，Hello，嗯。
来，就是给你们画是吧？是好，去跑车试试。对，我对你们的一个照片印象比较深刻。你老公2米1，那咱们就是先画头发。对，2米1的话，那身高差得有。然后带住了，反正就是说。你这不是我得，你能不能认真点？我得看着画。你是新用的吗？对。还切水果，还切水果。咱们给你们画的甜点，咱们搂一下吧。切水果还画，但也不能画的太。对，你这协调进不来。没事没事，没事。我今天网觉得现实。我卡吗？我又卡了，不会吧？好，画完了。对，这个就是你们俩甜蜜出游的一个画面。然后这个身高差画得我很像他的孩子。没有，就是然后你喊老公，他脸上也有一个宠溺的笑。对，他有歪歪的歪的。对，就是大概是这样。可以可以，很不错很不错。对，就是你俩这种甜蜜的状态已经展现出来了。对，感受到了，感受到一个就是非常甜蜜的一个出游的一个感觉，就是我的身高虽然就是跟他有差距，但是也没有那么矮，所以希望下次可以把我的腿稍微画得长一点。啊，没事啊，没事啊，你的胸口刚好到他的屁股。可以了，谢谢谢谢，辛苦了。行行，行。那我们走了。好，我先撤了，我看一下我的网，我今天一直卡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嗯 OK， 拜拜。嗯，拜拜。是，对。还卡吗？我还卡的话，等一下我看一下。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，真的应该就是天气的原因。我今天是感受到了，因为我在家就用我的手机玩游戏的时候也是蛮卡的。嗯，对，时不时的卡一下，就时不时的网好一下不好一下的，蛮烦的。嗯，我看一下，蛮烦的。我看一下，我现在在切到超清一下，不是，是我的卡，我的右上角可以看到我目前的网速。在超清一下，不是，是我的卡，我的右上角可以看到我目前的网速。对，我现在的网速是良好，我现在的网速是良好。对。就是他偶尔会卡，不知道为什么。我是云南的。好，求求了，希望我们家的 WiFi 不要再出问题了。云南豆浆的。很烦躁，这个 WiFi 让我很烦躁。豆浆卤水是那种。我没有休息好吗？法令纹都出来了，因为我今天没有刮胡子。家人们，我今天没有刮胡子，不要说我。Hello，Hello，嗨，Hello。我今天昨晚去连过了，亲戚。我们没有连过，我刚开播今天。啊、你可能记错了，你跟世界上另一个我连的线可能是。你混淆了，不好意思。嗯，我今天的胡茬严重吗？看起来。我今天没刮胡子，我今天。好像有点黑，还好还好还好，吴天是能看出来。嗯，这样能看出来。你刚刚连过来的时候我看了一下，就感觉好像有胡琴。哎呀好烦、啊、这样就好。好，那就要不然先去刮一下。算了，不刮了。嗯，因为我的那个挺好的，这样就因为我电动的那个最近坏了，我最近都是用手动的刮，然后手动的要买那个剃须泡沫，我的泡沫用完了，然后所以我今天就没刮。那咱们做工龄。好的，今天就是工龄。嗯。
啊，行，那我们就是浅浅的玩一下。好，我们今天玩什么呢？我们今天，我摸一下自己有没有胡子，就是玩个给点面子，好吧？给点面子是什么游戏？抽签吧。抽签，好，可以。我是云南的。行。哎，上次不是说要爬楼吗？可以啊，爬楼可以啊，我没有问题啊。听听你想、哦、反正我又输不了，他俩爬。没有，不是，因为我就是，我还好吧，因为我爬楼感觉也不是很累，因为我们即便输了也是我爬，不是他爬。对对，主要就是输了也是他爬，跟我也没有什么关系。那你输了你爬可以吧？可以爬，就是爬到顶，然后再爬到下面是吧？爬到顶，那我们有33楼，我们住11楼，我们30楼总共。那我们爬5楼，然后再爬下来。可以的，嗯。好。那他们那个不是可以在家里就完成了？对啊，如果你到时候爬，你开个直播，然后我把你拉进来，我们看着你爬。OK， 就这个。可以，好，那我们先就是这把吗？还是重开一把吧。好，那我们闭麦啦。好，我们闭麦咯。嗯，我今天家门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觉得是不是我买的剃须刀的问题，就是他最近一直，就是我只要最近，只要直播的时候，直播没有之前立刻刮胡子的话，他就那个胡青就会长出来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家门。我不知道是不应该，可能是我最近早上剃胡子都没有剃得很干净的原因。嗯，没声了，还有声吗？家人们，现在有声吗？我刚闭麦了。嗯，谢谢露娜人气票，大家有人气票点一点人气票。我没声吗？现在有声啊。我是云南的，云南怒江的，怒江流水是，流水是六库。有声啊，那就好。绿色族是正门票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众筹。你不要再唱这个，求求你！我祝你明天教资考试一把过，祝福你，祝福你，我的家人。想要再唱土味的歌，他最近可能是被我老给他放的土味的歌洗脑了。他最近在家里一直在唱这种很土的歌。胡子是要每天刮，小杨他就不是每天刮胡子。我的胡子长得比较快，我基本上就是，我真的家人们，我几个小时胡子就长出来了，我真的不夸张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像我那天我不昨天说了，我做了个激光脱毛嘛，然后我做激光脱毛，我今天已经长出来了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是这种毛发长得特别快。说呢，做激光脱毛，我毛发长得特别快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头发也长得很快，然后我胡子也长得很快，所以蛮痛苦的，家人们。我是云南的。谢谢火军的甜蜜记忆。宝，你那个椅子往里面一点。好，你不用拍我。谢谢 Luna， 谢谢 Luna。我们加成了，下面我们加成了，浅加成一下。你把这个放那，放前面。谢谢 Luna 的兔兔，谢谢 Luna 的兔兔。我们这一把是正常加成，我们就众筹一下小星星，家人们，先众筹一下小星星的加成。要不然我把灯开开对着你吧。为什么？算了，关掉吧，因为我觉得开不开的有点慢，有点暗。可以的，开着呗。但开着的话，我的胡茬很明显。我听你的买了电手动的刮取剃须刀，结果胡茬更明显了，这是为什么？因为你需要勤刮呀。可我每天刮一次还不勤吗？我想问一下。但是你胡子长就是快，我知道呀。我胡子长得真的很快，小杨就是两三天刮一次胡子，然后你们看他不会有胡青。然后我刮胡子，连绵在胡子上，不是家人们，我就是毛发长得特别旺盛，我的那个腿毛啊，就是我之前是有腿毛的，然后我在深圳的时候，我有做激光，然后我做了7次的激光脱毛，然后我以为它不会再长了，结果我去英国去了2个月，就又长出来了，虽然没有以前的茂密。加成了，家人们，加成了，又卡了，是不是？不卡啊，有卡了，卡了。今天这个网，我靠，我真的服了，今天这个网。你看一下，这不是有手机能看吗？一会儿就卡，一会儿就卡，一会儿就卡，卡了。谢半乖的爱你，谢半乖的爱你。
现在这就是天气的原因。谢谢半乖热气球，我们众筹一下加成，姐妹们众筹一下加成，又好了。那应该是 WiFi 的原因，应该跟我的手机没什么原因，因为我现在换成备用机了。谢谢墨朵，谢谢木哥，真的很不好意思。谢谢早早宝贝的花开烂漫，谢谢早早宝贝花开烂漫，谢谢扣的小星星，谢谢章鱼宝贝，谢谢我 Planet M， 谢谢大家。我是不是限流？没有，我今天没有限流，我今天应该就是网的问题，应该就是网的问题。因为如果限流的话，我右上角它不会提示我的网络有问题，然后它今天是提示我右上角网络有问题了，所以应该是就是网的问题。下面我们还有30秒，谢谢 Luna 的这个 Luna 的珍珠啊。周六人多，我也觉得，因为我们小区我隔壁不是本来没人嘛，他现在又搬来了一个人，好像也是个主播。可能就是我们这个小区里面住的主播太多了，一到现在这种10点11点就疯狂占用网络，所以也有可能是这个原因啊。再加上最近下雨，所以网络不太好，希望大家可以见谅啊。我今天看吧，如果今天再卡的话，我今天就早点下播，我等着明天再播吧。我今天真的也卡得我有点生气，家人们。谢谢大家，谢谢我露娜的比心兔兔，还有8秒钟，我们小心偷塔，小心偷塔哦。谢谢大家的众筹，谢谢赖赖子，谢谢木哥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的众筹，谢谢大家没有放弃我，但是我网络这么卡的时候，谢谢我露娜，谢谢我木哥，谢谢我们半乖，谢谢 Coco， 谢谢墨朵，谢谢早早宝贝，谢谢章鱼宝贝，谢谢单眼皮，谢谢赖赖子，谢谢 Planet M， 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Hello， 谢谢新诺，谢谢圆圆，谢谢大冤种，谢谢刘傲雪，谢谢宠，谢谢吧唧一口天气，谢谢开朗的网友，谢谢大家的众筹。我们小区就是一个。主播小区全是主播，真的全是主播，所以一到周末特别卡。Hello Hello， 嗨，我刚才中途是不是网很卡？我刚才中途，我去爬楼，我去，让我爬，我想爬，想参观一下你们家的5层大别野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你等会儿，我把这个 WiFi 关掉，因为我怕它。快点，走啦。照着自己跑，要照着自己跑，你不怕我摔死？那你给我，我帮你拿着，我跟你一起跑。对，我们这小区网红很多。楼下。我们是好，现在11楼。我拿着，你跟我后面，来吧。我自己来吧，我自己来吧。哇，真的是别野耶！为什么你也要跑？你要跟我要跟你一起跑，这样跑。走。哎呀，给我吧，你这个速度太慢了。要在这儿等你哦。哎，快去吧。好豪华呀，竟然在家里面都有回音。快点。4。楼上没有警察。5。楼上没有光。快点。6。哎呦操，好像不止。我不敢再往上爬，楼顶。可以了，可以了，爬5楼就可以了。哎，没有。哎呦，对，有点可怕了，感觉有点，好黑呀。等一下。哎，这门怎么？天哪！等会儿，等一下。对啊，两个人住这么大的房子。哦，这是天台，到楼顶了。哇，好棒啊，你们家。对，好大，可以了，回去吧，真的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来了来了，别叫了，跟叫魂儿，叫了跟叫魂儿似的。WiFi， 欢迎老公回家。关下门。对，我的楼上连不到楼下的 WiFi。对，真的，因为我深有体会，就是这个楼上楼下基本上都是得买两个 WiFi。你们家如果要实现 WiFi 覆盖的话，我觉得起码得要5个 WiFi 才够。我累了。辛苦了，辛苦了，真的。哎，我记得你们跟我们说过是，你们是在宁波还是温州来着？我记得，
温州。温州。哦。哦。对对对对。真的好，你们两个人住不会害怕吗？这么大的房子。我以前都一个人住的。啊，天哪，那很厉害。那之前自己一个人。我刚觉得一个人楼道里的那个回音我都觉得有点真的很大，你们的房子只能说辛苦了辛苦了，是他的走廊很大。真的还有回音我听到。好了，辛苦了辛苦了啊，辛苦你们辛苦了。行，那我先撤啦。嗯，你们玩得开心。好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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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主要是我们家今天真的太卡，我们今天就是应该是网的问题。看一下小杨在干嘛，小杨在写信。没有，我在抄诗啊。嗯，我的本子漂亮吧？他买了一个日记本，他买了两个本子，买了好多，还有三个没到呢。嗯，paper blanks， 右手写有镜像，家人们。感谢大家的夸奖。321上链接，用什么笔？大学的时候一个哥们儿送的笔，也不是什么好笔了，但是用着还挺舒服的。嗯。这个是那个什么，宝贝儿，这个是那个叫，就是那个。小杨脸上怎么？小杨脸上也长痘了，你看到没？所以你说我们脸上都有一块灰的，就是因为都长痘了。最近可能火气比较大吧，所以两个人都长痘了。这个是一个，它这是伟人手稿系列，就是它这些笔，这个笔记本每一个笔记本上面都是一个，作家的作品刻的这些原文原手稿。你真的很像在带货了。这个是我知道笼中鸟。为何歌唱，一个美国的黑人作家写的。他真的很像在货，不要忽视掉刚才那一段。你要不要把那个上面那个灯给我开开呢？嗯，开开吧，因为我觉得真的是有点暗今天，然后我还开不了他的那个前灯，这样感觉好像好一点。现在卡，我最近杭州下雨，所以网比较慢一点，所以可能会有点卡，大家不要介意啊，不要介意，家人们。你爱我吗，宝宝？爱，我也爱你。嗯，今天穿西装是因为痕迹。不拿捏了，今天拿一直在这拿捏腔调，你快吃点水果。你猜现在有没有痕迹？你猜现在有没有痕迹？身上有。嗯。主要是杭州的雨它已经连绵了差不多有三天了，然后这三天呢我是感觉我的网一直都不太的顺利，然后今天是最不顺的一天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嗯，希望明天可以好，希望明天可以好，家人们。嗯，你不猜让我快说，我不说，我说直播间给我封号了，家人们。写字一定要心静，不然就容易。我不说，说了要给我封号了，家人们。宝宝，嗯，宝宝，哎，我这真的有块灰的。块灰的。算了，有狐青就有狐青吧，家人们。对，宝，你不用在乎，咱们男孩子有狐青咋的了？男生有狐青咋了？你说，对，很正常嘛。我又卡了，我靠，我真的服了。你看，他又卡了，那怎么个事呢？啊？那怎么个事呢？就是网的问题啊！你在这坐着，我去看看那个 WiFi。嗯，小心点啊！我总觉得这个 WiFi 没有插好。没有插好，它就直接断掉了。
怎么会这么卡呢？那谁知道嘞，我的宝贝。真的，他就是时卡时不卡，就是这样子的。好了，又好了。可能是天气的原因，真的有可能是天气的原因，家人们。虽然今天就是很卡，嗯，我们就今天有胡青的直播吧，没办法，我今天确实没刮胡子，家人们。再加上这里长了一个痘儿，是一直有人说你有胡青还是怎么着？好像是有人一直在说我有。没有没有，你就没有，不管有没有人说都不要在意了，宝贝。嗯，有胡青怎么样的，不用在意这小事。然后就这样播吧，家人们，我们今天就这样浅浅的播一下，嗯。那男孩无所谓，对，不用对自己要求太高，已经那么完美，为什么还要对自己要求那么高呢？我咋也是对呀，都那个靠起来，啊。别说了，家人们，别说了。说什么？那是我脖子为什么红了？被欺负了吧？应该是。很无语，家人们，很无语，咱就是说，不能让你们看呢、啊，你们看了再给我举报了，咋整啊？说我就是说我。说我直播间搞颜色，嗯，嘴巴最近好很多了，嘴巴最近复唇膜敷的比较勤，嗯，不卡了。哎呦，家人们，我这个网不能相信呀，它时卡时不卡的。今天能看到直播，真的就靠缘分，家人们，咱只能说，我也不知道它什么时候就突然给我卡死了，所以咱就是说，今天就是看缘分，靠缘分，缘分让我们相遇在这里，也有可能缘分下一秒就让我今天就卡死了，我就得下播了，嗯。我就不知道为什么了，家人们。我现在就是只能祈祷他不要再出现这种事故了，真的很烦躁，让我。本来现在就没刮胡子，还让我这么卡，真的不想秒懂。你就不要懂了，我们再聊聊别的话题吧，好吧？好不容易不卡了，你们一直抓着我这个点不放。我主要是把扣子扣起来，我是怕等一下如果再给我卡一下，刚好卡到我这一片红晕露出来的时候，那就不太好了，家人们。就是被你们疯狂截图了那个时候要，嗯。宝贝儿，嗯，如果我的车技在未来的20天之内练起来了，你愿意跟我自驾西北游吗？愿意。真的吗？嗯，我是千兆的王，对。我是光纤的网，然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所以只能说是天气的原因。好，我们不说这个网络的问题啊，越说越卡，不说说不定就不卡了，一直在那说他就一直给我卡着，烦死了。对呀、啊，墨菲定律。对，你周明君连一下吧。嗨，帅哥。Hello。嗨，你好啊，大家好。好，嗨，你好啊，大家好。我重连你一下。好，你重连我一下，你重连我一下。嗯，就下吧。重连一下，重连。连一下。怎么回事儿啊 ？Hello，Hello，Hello。我今天现在有吗？现在好了，现在好了。我今天不知道为什么特别卡。嗯。应该是。网不好、啊、对，我们这里最近一直下雨，然后我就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我今天 WiFi 特别的差。你别说了，之前我们俩住在杭州的时候，我们当时买了一个买最贵的套餐，就是那个电是移动嘛，
电信最好的一个网。结果那个时候每到凌晨十一二点的时候，他就给我们就维修。我也是电信的，我也是最贵的那个，我们可能买了一个套餐。直接就是没有网的那种，你知道，播到一半，啪，没网了。然后我们家那个地方不就是江边嘛，然后信号贼差，没有信号，几乎就没有两格的信号。对，真的，我们搬家吧，离开杭州，不想在这里待了，来北京。Hello， 不要来北京。我之前是在北京工作，我才从北京离开，应该短期应该不会回去了。哪儿都可以，不要来北京。我觉得不是来北京，是我觉得南方的孩子来北京可能都有点不太适应。对，我当时去北京，我整个一个荨麻疹过敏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干的。对，过敏了一个多月才好。就是干的。咱们玩什么呀？今天？你有玩什么好玩的吗？今天你不要老晃桌子，你不要写信的时候老晃桌子。你最近玩什么好玩的吗？今天我想一下啊，双双沉默。要不然玩才艺局吧，不然可以啊，也可以，可以。哎，我们这样，我们玩那个什么爆米花接唱好不好？爆米花接唱是什么？就是比如说随便一首歌哈。就是什么，怎不懂？就是我唱不懂，爱恨情仇。哦，我懂了，懂了，一个字一个字这样唱过来，对吧？可以。对，唱一个字。你们确定今天青青这个眼唱的？可以试一下，可以试一下。我也不知道今天这个延迟可不可以。行。那 OK 吗？那就这个了。好，就这个吧，就这个吧。我们也这个吗？对，可以，都一样的吧。OK， 是我跟你还是你跟青青？我当然是我跟你啊。哦，青青跟小杨是吧？对，不然我还以为你跟青青呢。可以吧？我闭麦。好，我先闭麦喽。卡的，你们关一下右下角，你们把右下角三个点点一下，你们切换一下清晰度，你们切换一下清晰度应该就好了。对，今天就是网络原因，所以有点卡架了。吃水果。对，我吃完了已经，喂我一个。谢谢绚烂，谢谢鸢尾，谢谢大家。青青老婆贴贴，我怎么不记得以前有这么个名？我怎么不记得以前有一位家人是这个网名？家人们，新改的吧？主要是，其实我们家的4G 网也很差，不然我就换成我的自己的流量播了。就是杭州这个地方啊，咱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它就是信号普遍都很差。所以我也是很头疼，家人们。如果手机能接宽带就好了，我就接一个有线的宽带播。谢人气票，家人们，我这样子，如果明天还卡的话，我就换电脑播，我用电脑接宽带播应该会好一点。今天确实是有点卡。那你要这么说。你原名我是。那你要这么说，你原名我是知。知道。天气原因啊，家人们，我们这把加成了，谢谢自个儿不是泡主唱的桃花滚滚。桃运滚滚，谢谢自个儿泡主唱。换电脑，等一下看吧，等一下不行的换电脑吧。很多，谢谢 AA 捏捏的掌上明珠，谢谢大家。谢谢捏捏掌上明珠。好多名字我是能记住的。对，
我们还有差400多 PK 值，大家众筹一下，大家众筹一下，众筹一下最后的加成。谢谢纸鹤，谢谢纸鹤 PFM 的纸鹤。好卡，确实没办法。主要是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今天这么卡，真的。谢谢纸鹤，谢谢纸扇啊，谢谢纸扇。今天真的卡的话看不了。我刚刚说，我看看，等一下吧，换成电脑播吧。嗯，你一提你的原名，我就知道你是谁了，就是你哥当初说喜欢我老婆那个。不说了，不说了，你再说卡，他越来越卡。嗯，对，今天播早下，早点下播。嗯。谢谢心心相印，谢谢心心相印。我们还有一分钟，我们小心一下，最后我们小心一下，最后的20秒，最后20秒，今天卡的加成都没了，卡了我加成都没了。今天谢谢玫瑰，谢谢大家的玫瑰，谢谢纸鹤，谢谢纸鹤，谢谢大家的纸鹤，是的，谢谢自个儿炮主唱的，真的爱你，真的很难，我今天真苦的。嗯。注一下水条，还有最后一分钟，坚持点下。今天我看吧，等下如果卡的受不了的话，我就下了，我就换电脑了。嗯，谢谢慧火，谢谢小星星，谢谢大家，谢谢蓝天的单车恋人，谢谢蓝天的单车恋人，谢谢团团爱的守护。最后40秒钟了，最后40秒钟了，家人们，谢谢大家灯牌，对，血条危险了，谢谢早宝贝的定制跑车。播到几点啊？我等会看一下我网络的状况啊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我元宝的音乐能量包。最后20秒钟了，最后20秒钟了，家人们，谢谢火君您的心动连线，谢谢火君，谢谢大家的小心心。最后的15秒钟，最后15秒钟，家人们，谢谢丧心病狂，谢谢大家的人气票，谢谢我奶黄包的嘉年华，谢谢我奶黄包姐姐。谢谢我拜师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嗯，太给我面子了，我真的要哭了，今天这么卡，大家没有放弃卡，没有卡放弃我，谢谢奶黄包，谢谢拜师，谢谢蓝天，谢谢早姐姐，谢谢做 rap 炮主唱，谢谢 A 捏宝宝，谢谢西月，谢谢倩纯，谢谢团团，谢谢 YLR， 谢谢大家，栓可 ，Hello， 你要指定。那指定一首歌吗？自己来呢？你们选一首你们比较熟的歌吧。我们刚刚试了一下，就是反正再熟的歌也不太行。我真的吗？那就简单一点的吧，唱一首儿歌吧，《两只老虎》。两只老虎。嗯，来试一下，可能这个儿歌可能会好一点。对，这个是蛮难的，这个嗯，两。挺难的，这个也会乱的。这个、两只老虎，你唱第一个啊，我唱第一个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跑得快，一只没有耳。再来一遍，再来一遍。这种没有这种连词就容易那些。我先来啊，好。跑得快，一只没有耳朵，一只呢？是我的一只啊，这最后一遍，好好好，嗯。我先了，嗯。一只没有耳，对啊，再给我。好的，好声的呼呼来了。好的，好声的呼呼来了。耳朵一只。我们两个不行，太难了。可以的，辛苦了，我今天真的太卡了，主要是因为我这里看你们在唱那个歌，就是也很卡，嗯，就可以了，辛苦了。啊，好，走了，拜拜，好，拜拜，我调一下我的网，拜拜。我今天真的好卡，你把电脑给我，我用电脑试一下。要不我们也唱一个，我们用这个网唱。
那唱吧，两只老虎。你放出来吧，两只老虎，你再搜一下。好了吧，现在，我们今天这个网就是有点问题。他使坏使好，大家迁就一下，谢谢奶黄猫姐姐，谢谢奶黄猫姐姐，大家迁就一下，谢谢刚才上票的家人们没有放弃我，真的，我真的 thank you， 我真的 thank you， 今天的网真的是，我都头疼，家人们，我真的都头疼，我觉得我没有问题，宝，你行吗？这怎么还演唱是宝宝巴士唱？宝宝巴士很火呀。你先来第一句，第一个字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跑得快，跑得你快、啊，你错了，错了，我错了，不好意思，我重来，重来，重来。宝宝巴士，看他不行，我可以。第一次啊，嗯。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跑得快，跑得快，一只没，他这太快了，太快了，咱俩不按他这个来。好，我唱一啊，好，一只没有耳朵，一只没有耳。尾巴，你又错了，每次都是你错。是尾巴，是尾巴。每次都是你错。我不知道词儿啊，是关机了，我的 iPad 关机了。跑得快，跑得快，有点难度，有点难度，怪不得我是他们不成功。他跟着原曲唱更有难度，原曲太快了，这儿。嗯。几点下播啊？今天其实我本来想播到11:30的，不过我不知道我这个网能不能坚持到11:30啊。我就是再观察一下吧，我再观察这个网，然后我在想，我今天是要不要用电脑试一下呀？但是用电脑又要调半天，还明天再弄吧。我今天再观察一下这个网。明天再弄，实在不行，今天就早点下。前两天实在不行，我前两天我都跟你说，我想跟你看个电影，一直没看上。你要今天早点下，还能看个电影。嗯，那个电影是吧？对。人卡没了。再试一首，宝贝儿，再试一首。再试一首，试一首慢歌。门前大桥下，刘慧圈呀。这首歌，门前大桥，我找到了。嗯，数鸭子，数鸭子。鸭子你来第一份。是这首歌吗？是。门前大桥下有。再来一遍。门前大桥下游过全鸭快，不是你错了，错了错了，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，前大下游过全快，你快你干嘛呀你？不是我的问题，是你的问题，换一个，不是换我已经分不清是咱俩换宝宝巴士版的，换宝宝巴士版的，嗯，宝宝巴士。数鸭子，我已经分不清咱俩谁唱的。我唱门啊。嗯。门前大桥下游过一群鸭。不玩啦！干什么呀？干什么呀？老抢我的拍子，老抢我的拍子，还没跳联盟。Hello Hello Hello， 你们今天的网有没有很卡呀？你们好的好的好的，拜拜。我不知道啊，没有，有点卡顿，一帧一帧的。我今天特别卡，我在想是不是杭州网的问题啊？我就问一下你，应该不会吧？我们也有一点，他要关一下后台就有了。真的，我今天特别卡，我今天卡了就没有办法正常直播了。刚才都卡，直接给我卡掉线了，直接。来来投，那打一把吧，还是一会儿打？打一把吧，还是一会儿打？什么？他说一会儿打还是现在？要不你关一下后台，我们一会儿再连过去也行。是后台的原因吗？有可能。Hello， 在吗？那你先处理一下。好，我关下后台，我关下后台，我连你们啊。好，等一下。好好好好，那先挂掉。好好，我关下后台。啊。
啊，可是我后台没几个软件呀，怎么会卡呢？把微信那后台关掉。我这没有微信，我这个是小号，它没有微信。我这个是小手机，没有微信，我全关了，我全关了。那就先不连了。我全关了，家人们。要不然我试一下用，等一下，我不信了。你去呀，你过去。回来，回来，追逐二四六七八。这应该不是这个的问题吧？卡吗？现在卡吗？但是你这个背景上抠上去的。对啊，我在想说我怎么背景我像是抠图上去的一样，我的背景怎么像是抠图上去的一样，一连就卡。你给我拿一个那个什么过来，老公。什么？给我拿一个直那个架子过来。三脚架。对。你成户外主播了。把我的清晰度调低，等下我调一下。两只老虎，我像是 P 了个背景上去。对呀、啊，你这背景像 P 的。没有，我刚切换了一下清晰度，我现在换成那个高清了，现在。两只老虎，提一点，调低一点。这个妹子好像加了。家人们，现在好了吧？现在好，现在好奇怪，真的好像我好像是一个 P 上去的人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好像是我抠了一个图一样，我抠了一个背景。但是后面是真的背景，家人们，后面是真的背景。人家新闻联播，腾讯，你过来看一下，你过来看这个背景。你还好哎，我往前弄一点呢。鲅鱼脸，我试一下跟鲅鱼脸，就是他有那种。Hello。Hello， 哇，你在哪？我在我们家阳台。我今天特别的卡，卡到我就是没有办法说话的那种。然后我就来我阳台播了，我试一下。还好，现在我们看不卡。不卡了，哎呀，这是阳台的问题呀、啊，怎么阳台回来就不卡了？那我就这样播吧。你这个特别奇怪，你知道吧？就看起来特别像，就你再往前面站一点，把你的阳台挡住以后，特别像那种影楼给的那种。他的那种木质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我刚在阳台播，我就想着哎不行，阳台光可能特别黑，然后我就到阳台之后，我发现我就现在我特别像那种抠出来的一个人，然后我就在外面，但是后面是真的背景，真的是我窗外的背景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么像抠出来的，就这样吧。我这两天好久没播嘛，我这两天看到别人玩那个叫那个我有你没有，你知道那个吗？啊，我知道那个，我看别人玩过那个。放手指那个是吧？放手指那个对吧？对，放手指的那个。可以玩这个吧，今天不卡了，现在不卡了，家人们，可以就玩这个吧。那我要一个，我要灰灰他们吧。嗯。哎，我要把韩满俏邀进来啊！刚才他跟我连，我卡掉了。刚才，可以啊，我也是，对。俏邀进来啊！刚才他跟我连，我卡掉了。刚才，可以啊，我也是，对。哎呦，韩满，好久好久不见。Hello， 好久不见。今天在哪儿啊？就是、我在我的阳台上，我今天卡了，我只能在我阳台上面播。我今天，哇，哇，这夜景好漂亮。后面是，但是你觉不觉得我现在很像 P 上去的一个人？就是我的抠出来的，你好像那个就是新闻类的那个，真的。再拉一个，
你刚刚拉一个，拉一个，拉个鲤鱼吧，拉一下。对，不再提了，那都是好久之前，好久之前了。不再提了，那个时候还在冬天呢，现在都穿短。Hello，Hello，Hello，Hello。我们玩一把四人吗？我们今天。对，玩吧。行。可以。行。那我们就一二八三四嘛。因为我的网终于好了，我的网现在终于好了，现在。OK。谁有谁没有？好，直播是我啊。嗯。哦，我知道这个。OK， 懂了懂。可以吧？就是第一是安全的，就是二三四去比那个就行了。行，你先一二八三四。我的脸有点油。我打过。你就是那个啥，就是一。是我网不好吗？我没听见。我们一二八三四行吗？行。好。啊。行。就是臭臭没听见吧？臭臭他们没，我没听见啊。啊玩那个跟我说吧，你们跟我说。就是玩那个你有我没有，就是那个放下手指那个。干什么那个呗？啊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对，行，对，行。嗯，那我们先别买他票了哈。好的，好的 ，OK，OK， 来吧。你看哈，你看现在的直播间啊，咱们看，你看鲤鱼他们有海景房，他们窗帘。我在蹲着，家人们，我确实在蹲着。嗯。蹲一会儿，家人们。大家好啊，大家好啊。这个有点像美国的夜间新闻那种。今天我们关注一下最近的新闻内容。等一下，我拿个那个东西。今天天气。小的新闻内容。等一下，我拿个那个东西。今天天气。小雨。还好，不是很冷。那种教鞭之类的那种杆子之类的，我就不把它调高了。我调高了，我老婆回来她还得调矮。你就觉得我很矮是吧？不是啊，但是回来你就要调矮吗？这样，我蹲着，这样蹲着。接下来我们关注下一条内容：扎马步，扎马步。下面我的。我来了，你过去。家们回来了。咱们就是说，我们今天就是好不容易，我们的网线正常了一次，家们，我们的网线正常了一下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是一个众志成城，哪个众志成城，家们？背景像个 P 的，家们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这背景就是有点像 P 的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家们。家们，我们今天就是一个众志成城，我们今天就是维护外直播，我们维护外直播，嗯，对，把我的眼镜拿过来。哦，你就把你这个，你戴着不好，你戴着，家人们，我们就是还有几分钟啊，三分钟啊，谢谢无语，谢谢无语，我们今天呢，谢谢这个千纸鹤，就是我们今天难得正常了一把，我们就是一个众志成城，家人们，我们谢谢 Luna， 谢谢 Luna 的兔子，嗯，谢谢点点滴滴，谢谢 Luna， 谢谢我那个点点滴滴啊，我们就是只能这样播了，今天凑合这样播吧，家人们。你冷不冷啊？我不冷，我还蛮热的，家人们。我要把我的那个眼镜拿过来吧，你这个眼镜我真的度数有点高。谢谢半乖，谢谢大家。我们还有两分多钟，把我的那个就是那个在那个餐桌上应该。你这个眼镜，谢谢无语，被五藏给叼走了，后来我从他嘴里抢过来了。哎呀，他把猫砂棒给我。不得不说，咱就是不得不说有点糊，咱就是不得不说，就是我这个阳台这个。咱就是不得不说，就是我这个阳台这个光色。谢谢 Luna 的兔子，嗯，卡了吗？没卡，我这里没卡，我这里显示网络良好，嗯。好了。谢谢 YLR 的风扇，我纸扇，谢谢半乖的这个，爱你，谢谢半乖的爱你，一卡一卡的，但是确实比室内要好很多了，已经。
对，你看的是啥？眼镜好反光。这什么背景？这不是背景，这是我们窗外的夜景。真是谢谢点点滴滴的抖音一号，谢谢点点的抖音一号。我们还有一分钟，还有一分钟。不要拍我！谢谢 Luna， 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支持，谢谢我精灵宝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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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就是说，我们就是说，还有五十秒，还有五十秒，还有五十秒，姐妹，还有五十秒钟了，嗯。谢谢半乖热气球，谢谢半乖热气球，谢谢半乖热气球，谢谢 Luna， 谢谢 Luna， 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众筹，谢谢大家众筹，谢谢早早宝贝，谢谢早早宝贝，谢谢早早宝贝。我们俩同框呀，我们同框的话就是这个样子的，家人们，我就是我太矮了，所以不想跟他同。你过来站着，你不要这样，你这样很奇怪，你这样蹲着，你就正常就好了。谢谢西月，谢谢西月。谢谢西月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八秒钟了，八秒钟了，家人们，我八秒钟了，最后八秒钟了。谢谢我奶黄包的抖音，啊，谢谢我奶黄包的嘉年华，谢谢奶黄包的嘉年华，谢谢奶黄包姐姐，谢谢大家，家人们的啊，奶黄包姐姐梅开二度，谢谢谢谢谢谢奶黄包。这个是一二罚三四好像是，对，我谢一下，谢谢我们的奶黄包，谢谢我们的点点滴滴，谢谢我们的 Luna， 谢谢我们的早早，谢谢我们的精灵宝贝，谢谢我们的无语，谢谢我们的半乖，谢谢我们的细雪，谢谢我们 YR， 谢谢蓝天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的中超，谢谢大家中超没有在我网最这么卡的时候放弃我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晚红姐姐 YDS YDS， 谢谢大家，三十九，谢谢大家的礼物，谢谢大家，忘开麦，Hello。Hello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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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llo
就是臭臭赢了，就是你们就不用参与了，我们三个了，我们三个了。掰手指啊！掰手指，我们三个掰手指吧。哦、好的，好的，开始吧。嗯，我们两个人，两个人一共就算五个手指就行。两个人算不到五个手指啊？行，嗯，好，对，来吧。哎，那然后呢？最开始死的，最开始没有死，从谁开始是吧？在酒吧也喝习惯。那我们最先没有的就是怎么会要怎么样呢？我们最先没有的怎么样？你说吧。我们说吧。对，不是我们说吗？哦，对，你们说吧，你们说。你们怎么把我们忘掉了？忘掉了。Sorry。你们说。那我们说，这些没有的，这些没有的干嘛？这些没有的，你说吧。我真好想看他们学那个云南的那个。啊，就是那个，我是云南的。我是云南的。哎、我是云南的。云南怒江的。怒江卤水。对对对对。然后我们就改。没的就学这个吧。好，可以可以。OK。行，来吧。谁先来呀、啊？啊，谁先来呀、啊？你先来吧，今天来吧。那我说一个吧，我说一个。我穷游过。嗯。我也穷游过，怎么算多少算穷、啊？你个建议是怎么对？你要说你住住青旅，住青旅，然后每天吃一顿那种，就是。你从清华？就是。青青为什么要扣下呀？青青、啊。自以为我们扣一个。啊，不对，不让我扣。对。啊。好，知道了啊。嗯，我们两个算一算一个就行。然后我们呢？我们用过跳跳糖。啊？用跳糖？跳跳糖干嘛？什么？你看这。啊？因为我们吃过跳跳糖，就是你们合适的那种。好，那我没有。这确实是重量级。啊、没有就是扣一个对吧？对，扣一个。可以。鲅鱼确实重量级啊，这个。太重量级了，太重了，救命！而且上次和我们连的时候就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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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这个，不行，就是被不行超过三次。对，什么超过三次？我们这边刚才卡了一下，刚才卡了一下。不是说把冻醒吗？我那个把它冻醒，把它关在门外面吗？冻醒，冻醒，不是关在门。没有，娟儿啊，赵总怎么了？
他怎么了？他怎么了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不是吧？不是吧？是他吓跑吧？我觉得是吓跑了，不用紧张，不用紧张。不会吧？我看一下，看一下他在不在。等一下，臭臭，还是臭臭啊？他没，我看一下。臭臭有我的微信，我看一下。他就给你发微信了吗？他来了。我们还是安全的，是不是吧？大家大家都在是吧？大家都在哈，都在哈。吓死我！我们包数都在哈。可能吓死我。来吧，开始了，开亲亲了。你后是两个了，我看了两个了。我以为大家都很正常，结果大家说的都是这种。好，我说一个，我说一个，我们从来不行，我都不敢说了，怎么？从来没那啥。我们从来没有。带过，这可以说的吗？对，怎么还来呀？我明年要去骑马了，别了，不是，我们这样子，我们换一个，就这个，我们下雨的时候我都不打伞，我们下雨从来都不打伞啊，这可以，这可以，喜欢淋雨，我们喜欢淋雨，啊，这可以，这可以，可以吧？可以，这可以，那我来个亲。我们开的店倒闭了，这个真的，你不要等谁跟谁说了，很心痛的事儿了，心好痛，突然，有没有正常点的？有没有不要带颜色？我能咬到我自己的头发，这个也不行，这个确实不行。好一点啊，鲅鱼应该可以吧，鲅鱼也不行，我不可以，那完了，我快无了，已经又到我了是吧？到你了，又到我了，你就看这个，你必须说一个重量级，不是重量级，我不敢说呀，我说一个，就是说，我流过血，这个就很绿色吧，确实绿色，这个绿色，绿色一点，我们绿色一点。我想黄了吗？那我能说什么？我说没素质，这可以说。你是真的流，他是真的流过血，是你想多了。我是真的流过血，我是真的流过血。你想多了，谁说我想的？流过血啊！我听错了，我怎么听错？你爹好可怕呀！我也听错了。听错了，没有，想他把那个，他把最后一个字听成那个流血了，成了，不是流血，流血，他说的是流血，不要搞颜色，谁出国流血，很绿色的直播间，出国流血，我们很绿色的直播间，谁搞颜色我就踢出去了，我踢的，不要在弹幕里面乱打，就一个，那我最后来一个，我们两个月不吃。我们以前两个月不吃一顿饭。那我们疫情时候也有。哪有两个月，哥们儿？没有吧？两个月。那你放下吧。那没了，我们没了。还有一个。你都没了。我没了。已经有没了，可以了，已经有没了，可以停了。可以了。没了就结束了。我好怕呀，现在。结束了。好了，结束了。好的，青青没了吧？青青没了，我没了，我已经没了。那你来吧。我什么呀？我要干什么？就是那个我是杭州的，我是你来吧。我你可以来，我是云南的原版也可以，你可以说自编的，我是杭州的。好，我是云南的，云南怒江的。你对着镜头啊，你干嘛？怒江卤水市六库傈僳族。什么傈僳族是这么叫乌鸦什么青蛙不会呀、不会了那个方言呀，我只说了吧，可以吗？什么青蛙不会了那个方言呀，我只说了吧，可以吗？什么青蛙不会了那个方言呀，我只说了吧，可以吗？我今天真的很卡，但是我觉得我在外面要好一点，我在外面应该比我在室内要好一点吧，家人们，刚才又卡了一下，怎么回事，家人们，就是今天很生气。我原本以为这是个非常绿色的游戏，没想到给我它就是个非常来了一顿黄色，它就是个非常绿色的游戏。
这个房间被黄色淹满了。我觉得还是可以，还是可以。这个笔干嘛？这个笔就是，指挥的。这个笔是指挥用的，就是运筹帷幄用的。这个笔是，就是新闻主播，新闻主播，今天是新闻主播，没办法，咱们今天就是我今天就是被逼无奈，只能在阳台上播，只能在阳台上播。阳台上播的话就是有点卡，阳台上播啊，不是阳台上播的话就是得。得拿一个笔，因为就是得要显示出不一样的感觉来，真的怎么回事？我刚才说了个那么绿色，我想了半天，我说了一个最绿色的，我说我留过学，我说这个就是应该就是又很绿色，然后因为他们应该也都应该就是也就是也都会掰下手指，然后我就是不用掰手指，然后结果我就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你们会打出这个，让我很惊慌，很惊慌，家人们，你别给我搞东西，你别给我搞这个，我都今天都卡成这个样子。对我来讲有点困难，我得进来了。太困难了，你就挺直就行，你可以只露半张脸，但是你人要进来，注意隔音不好，隔音应该还好，我看一下，我低一下，隔音应该还可以。对，没有说对象，没有说身高，这些都忘记了。我应该说我有个两米一的对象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有点欺负人了，家人们，因为这个就是有点对，这确实不太好，反正没到那个份儿上。有些人会，大家说没到那个，应该不是我的原因，不是，声音太大了，他敏感。哎呀，不是，十一楼都听不见的。因为我觉得这个就是有点好像在说我们在炫耀，就是我们这个身高一样，我觉得有点假，所以我就说算了，不说这个了，就说留学吧。我们后面有围栏的，家人们，我们有围栏的。我是云南的。云南怒江的，怒江卢水市，身身高差30厘米，卢水市，对，有点凡尔赛，说这有点凡尔赛，家人们，说这个有点凡尔赛，不要说这些，对，说这个有点凡尔赛，我们一开始都觉得说留学之类的都就是不应该说，都有点凡尔赛了，不应该说那种说的，后面是他们是先开枪的，那我就是先起头的，那我他们太狠了，整不过了，必须得就是讲点那种，好了，不要老公不要说这个，不能说老公。小杨不要再说这个你是云南的这首歌了。好的，我这个角度好奇怪，显得我好不要二刷了，真的不要二刷了。我今天这个直播卡成这个样子，我今天都不想看我自己的录屏。好想被以为我在拍证件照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就是下雨的原因，家人们，就是下雨的原因。这还像抠图？我的身子都探出去了，你还说这像抠图？纯纯的夜景，好吧，纯纯的杭州夜景。这都是住宅区，对，这都是住宅区了。还有人说是抠图，家人们真的纯纯无语了。戴一下眼镜，我这个眼镜有点糊，家人们，我这个眼镜有点糊。你看我这个眼睛很模糊，只能这样。这小次郎和武藤不知道他俩在干嘛，一直在门口看着咱们俩。对，只能戴小杨的眼镜。我打算车开回来之后先停那个。有点假，但是它确实是真的夜景，只能说可能就是因为这个，家人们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刷过那种，就是那种在那个什么洱海呀，在那个什么云南呀，就是那种，或者在那个半夜在街上的那种户外直播。然后我每次半夜只要刷到那种直播，我都觉得好假，因为它就看起来很像抠图的。结果我今天就是我站在户外，我才发现并不是很假，因为这个抖音它这个直播就是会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它可能是把人给调亮了，它整个人看起来都像是一个后面抠了一个图一样，确实有点真的不知道为什么。美国夜间新闻，它美国夜间新闻，你就把它当做美国夜间新闻吧，家人们，就把它当做美国夜间新闻吧。今天就是你们的新闻联播主播小段，今天是你们的新闻联播主播小段，下雨天不冷吗？家人们，我穿了4件，如果还冷的话，那真的是有点夸张了。搂一下，主要是刚才跟海满翘，我还刚跟海满翘说了，说是等我的网好了就连过去，然后我们现在还没有连过去，我在想着我。搂一下，主要是刚才跟海满翘，我等一下，我快下播的时候，我再连回去，因为不太好，我跟他说我要连过去，然后我就突然。如果我现在下播的话，有点不太好，有点卡。你刚才连吧，连完我们下吧。对，连完我今天再跟他连最后一把，我就下了。我今天真的网很差，我在这里都不能缓解这个，卡了一下，对，又卡了一下。先别连了，又卡了。你等一下，家人们。
要不然我换成 4G 你们看一下，那我把这个网络换成 4G 你们看一下，要不然今天不连了也行。嗯，也行吧，也行吧，不会说是一连麦就卡。对，但是我发现我不连麦也会卡，它就是随缘，它真的就是随缘。你们看我的后面哦，我们现在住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我当时来杭州我住的这个小区它都是网红小区，我们小区里全是做直播的，然后就是背后的那些人，我觉得他们应该也是差不多也是做直播的吧，所以就是会这个样子，就它就是会有点卡，因为我觉得可能是这里的入住率比较高，再加上它那个网络的占用率比较高，所以就是会有一个比较卡的这种。明天连吧，可以可以。嗯，我来想一把，我换成 4G 你们试一下， 4G 你们感受一下。好、啊、好、啊、嗯，要不你先下了，我还想跟你看电影。可以，那就再播九分钟吧，再播九分钟吧，家人们。他们抢网了，应该不是抢网，应该就是这个不连的话跟悄悄说一声。等一下先别说，我先换一下网，大家稍等一下，我换一下网，我换成我的那个 4G 网啊，等一下，稍等一下，稍等。等一下先别说，我先换一下网，大家稍等一下，我换一下网，我换成我的那个 4G 网啊，等一下，稍等一下，稍等一下。他忘了怎样为一个爱，我们虚度了的青春终于还能活过来，我心疼我要终于他。换网了，我换网了，家人们，现在好了吗？现在还卡吗，家人们？现在还卡了，不卡了，我换网就好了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对，我换成 4G 了，但是 4G 的话只有窗台那块可以，就阳台这里不会卡。嗯，对，好一些了，好一些了。哎，咱就是说这个网真的是让我头疼。那你连回去吧，连回去我不下了。好，不卡了是吧，不卡了。嗯，头疼，真的头疼，家人们。再等哈，等两分钟我连回去，等两分钟我连回去。现在连呗，宝宝。等一下，七七给我发微信。怎么了？不放弃更流畅了。Let me see, what's wrong? 哎呦，韩曼乔在，韩曼乔跟别人 PK。韩曼乔跟别人 PK， 嗯，等一下。这个是他自己的名字吗？对啊，是他的名字。你觉得说我会给他改这种名字吗？以后就 4G 了，家人们。但是如果我以后固定在这里边直播，应该很奇怪吧？就是那种不明所以的人，一点开我的直播间，以为我就是抠了一个背景图，以为我在干嘛嘞？我在新闻联播嘛？以后 4G 得劲儿，4G 得劲儿是吧？嗯，这东北话整的得劲儿就出来了。对，这就不明所以的以为我就是抠了一个背景图，在这里搞新闻联播，我还弄了一个，我还抠了一个这个都市夜景的一个背景图，嗯。站着很累，还可以站着不容易得痔疮。有过之前被封号被关小黑屋，七七发微信。七七，七七在给他发微信。对，你发七天风景的视频。所有作品锁起来。真的好想去。什么时候下播啊？今天我应该就是因为开始的时候跟韩满俏他们连的时候，我就说我把网弄好了，我连回去嘛。然后我估计跟他再打一局，我就准备下播了，家人们。嗯，我手机都不装壳啊，因为就是买了 Apple Care， 如果装壳的话，我觉得有点亏。嗯，哎呦宝，一直开着就阳台窗户，猫打喷嚏了都。我对得痔疮有一种执念，确实，因为家人们就是铃儿，他就是得痔疮，基本上就是宣布被爱判处终身孤寂了，家人们，说所以不行。啥意思？所以就是没事的，我们就是多运动运动，就是像我一样站起来活动一下，我们就站起来到我们的阳台上活动一下，活动一下我们的身体，活动一下我们的肩膀，活动一下我们的胳膊腿，看看远处啊，也对我们的眼睛有帮助，家人们，我们就是绿色健康养生的直播间，我们是一个绿色健康养生的直播间。不回首，不放手。我不冷吗？我真的一点都不冷，我现在燥热，我现在特别的热，我不知道为什么特别的热，现在连吗？他刚才在 PK， 那我们今天就不连了。我看一下，他们一般播到很晚，应该我们就先不连了。等一下看一下吧，我们播到30吧，我们播到30，然后如果他还没有 PK 完，我们就下播了，嗯。
用凉皮给后一热吧。好的，能不能拔浴帘？好的，好的。明天呀、啊，明天我不知道播不播、啊，明天看我通知啊，明天看我通知啊。我明天明天等我把那个跳舞的视频剪出来，然后我给你们通知啊。应该会播，但明天我们的那个核酸就出结果了。明天我们肯定是要出去玩的。然后明天我们就是下午的时候应该一直会在外面，然后晚上的时候我不知道几点回家，如果回家早的话我就播，如果是在十点钟以前回家了我就播，十点钟以前回家了我就播。我好兴奋，我才很兴奋的家人们。之前网上好几个那种很大的网红住我们这个小区，但是后来人家都搬走了。对，本来好像是那个是迅猛龙还是美牙好像在我们小区，后来他好像搬走了。嗯，好像以前那个谁天总也在小区，但是、我还播呢，我还没有下播呢，我还没有下播呢。我今天是真的是刚开播，我今天十点才开的播，我才播了一个小时就一直给我卡卡，一直给我卡卡，我就说不行，我今天就是得给这个网络，得跟这个网络做斗争，不然他每天这样给我卡下去，我真的是气死了。我本来的那个套餐是最便宜的套餐，我本来那个套餐好像是1993三个月还是99块钱三个月的那个套餐，后来就是有人说我的网卡，然后我就是斥巨资，家人们，我升级了1999一个月的那个套餐。199还是多少钱一个月的套餐，然后现在是光纤的套餐，他还给我卡，那我真的是要找客服了，家人们，白省了还不如不升级。明天要不要再磕微博？说实话家人们，我的极限，我的底线就是在我的阳台播了，在户外播的话，你等你车取回来再说吧。如果真的是要在那个楼下呀，或者是那个上那个道路上播，我真的社恐，家人们，我真的社恐。我觉得这个阳台播就是我的底线了，然后我也觉得挺舒服的，就是这个小风一吹也是很滋润，很滋润，家人们，有点夏夜晚风的感觉，有点夏夜晚风的感觉。嗯，我没有卡，我没有卡，家人们，我现在没有卡。嗯，怎么想那么高？想它就是很高，再加上它这个离镜头比较近一点。嗯。不卡，对，我不卡，我现在已经不卡了，我现在随时监控我右上角那个网络参数，我现在网络参数是绿色的，绿色就说明什么呢？绿色就说明我们是一个健康的一个绿色的直播间，是一个流畅的直播间。所以它如果它下次再变成红色的话，我就直接下播；它下次再变成红色，我就直接下播。还好没有是我的，我没有拉拉链被你发现了，想给我拉上了，谢谢分享。阳台通道，阳台没有，我给它拉上了，嗯。小时候是不是吃太多牛奶？没有，我只是你过来站着。我不入框呀、啊。你就站起来吧，你不要老这样子驼着身子。那我这个角度很丑。那你就站我后面呗。我去拍伤痛文学了吗？我，伤痛文学我拍了，然后拍出来特别的丑，我就是不准备发了，家人们。一点都不伤痛，家人们，那个伤痛文学我拍出来像什么呢？我不知道是不是我这个发色的原因，我拍出来像那种校霸，嗯。不伤痛，我就说算了，我不发了，家人们。嗯，我哪里的？我是深圳的，我深圳人，深圳跟西安人。他是深圳的，嗯，深圳什么区？啊，他是西安的，他是陕西的，对，陕西西安的，西安雁塔区。翔高了进不来，就不用他进了。我们今天就是能顺利的直播。我们的今天网能不卡，我都已经谢天谢地了。我今天，嗯。求你了，不要再唱这首歌了，我真的，我现在对这首歌 PTSD 了已经。Sorry。啊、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我们昨天跟十九鱼连的时候，其实就已经很卡了，对吧？嗯，昨天跟十九鱼连的时候就很卡，其实昨天也是卡了，不过昨天是快下播的时候卡的，今天呢就是刚上播就开始卡。我觉得应该是今天是周六的原因，周六大家应该都在直播，所以他会卡一点。对，到点了，下吧。下吧，可以吧？我看他在不在，不在的话我下了。嗯，嗯，走吧。明天跟他，我明天播的时候跟他说一声好了。好的。嗯。他好像都已经下播了，他好像。嗯，没事。好的。家人们，我们明天再补上和那个韩满翘他们的那个。对，我们明天再连他吗？实在是不好意思了，实在是不好意思了。如果有谁方便的话，可以去跟他们说一声，因为今天真的是太卡了。然后等了一下他们也没有上播，那不对，他们就是也在那个什么。嗯，好了，家人们，不好意思啊，就是辛苦大家的众筹了，我谢一下啊。我来吗？谢谢，我来吧。谢谢我奶黄包，谢谢我点点滴滴，谢谢我 Luna， 谢谢走到宝贝，谢谢 Bice， 谢谢半乖，谢谢蓝天。谢谢精灵宝贝，谢谢吴宇，谢谢自个儿抛主唱，谢谢 YLR， 谢谢 A 捏宝宝，谢谢墨朵，谢谢陈，谢谢甜甜，谢谢谢元宝，谢谢我的朋友，谢谢 Plan M， 这样我就不谢了。还有谢谢就是现在应该已经是睡觉的 Coco 跟牧哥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
谢谢大家，就是没有在今天就是放弃我，真的很感动，真的眼泪都要流下来了。今天在网这么卡的情况下，大家没有放弃我，真的很感动，非常的感动，很谢谢大家。晚安。好了好了，我们明天再见啊！明天我说一下，我明天我去看一下我那个网啊，就争取我明天就不给大家卡了，就明天争取不卡。如果明天卡的话，我还在阳台播啊，就这个样子，家人们，拜拜拜拜。